啊，怎么跟众生结的冤仇呢？饮食啊，你吃众生肉啊，这桩事情很可怕了。联合国下面的机构啊，报道的，全球每一年啊，杀害陆地上的、海里面的啊，捕这些鱼虾啊，一年多少啊？3300多亿，吓死人了！我们想起来太可怕了，这些冤亲债主会把这个社会整乱的。啊，让我们在世间受罪。一个畜生，他是一条命，他过去做过人，啊，人做的不好，迷惑颠倒，就变成畜生。我们去吃他，杀他，他有怨恨，他那个冤魂也不散了，啊，也是追逐人类。啊，烹调的时候，如果手段很残酷，啊，让他非常痛苦的死去，那个怨恨非常深。啊，我听说，我没见过，听说有人吃猴脑。我不知道怎么个吃法，活的，把脑袋盖打开的时候，啊，用瓢羹去舀，那个猴没死，活的，他来生会饶你吗？你这样杀他，他将来杀你，比这个更惨，这个怨恨永远结下去，解不开呀。单单饮食一道，就不知道跟多少众生结的冤仇。